最后送大家这个啦，因为啊，其实不管你是在手机上，在电脑上，老师觉得，老师您觉得打字的速度都不是很快，对不对？你在电脑上可以。各位老师，很感谢大家今天来这里参加研习，我用这样的打字方式，应该比你用打得快吧？注意注意。对啊，那个标点符号，老师没有标点符号吗？对对对，有人注意到了，所以他有关注到，有看到右手边吗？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，哎呦，我做这样子，就点到他，好方便哦。有讲逗号或者逗号，就还要再去做修改就对了。只能用打，不能讲。那如果我们讲，你讲逗号，他真的会给你逗号。逗号。这样了解，它字都每个连在一起，不能有那个。没有，它其实有段落的时候，它会自动把你空格，因为它是要给你放标点符号用的。哦，对哈。这是在电脑端哦，但是手机端怎么办？手机端连标点符号都没打进去了。在哪里呀？好，手机端哦，手机端在另外一个，在这里有一个，好，没关系，进到这个教材里面。我给你看一下，手机端有另外一个重新认识，有看到哈？讯飞语音输入，我可以直接播影片吗？可以。所以你看，有录影有好用哦。开始呢，要先给各位看一个地方啊。来，问一下各位老师，遇到这情形怎么办？请输入。告诉他。打字的速度。告诉他，你不要骗我，这不是最高解析度。怎么不见了？好，我要进到 YouTube 才行。好，来这里。速度快慢？有没有？好，都没有快的。假设我要全萤幕的话，有没有用比较好的？这个是我连到我手机的画面。好，手机的画面输入。各位，我们今天来到中正大学。有没有逗点进去？抱歉，今天比较冷一点。因为这个是我用让大家有一个叫讯飞语音输入在。手机上或平板上用的，用这种打。刚刚那是在电脑上用的，心里比较暖。不一样的服务，但是这个在手机上有个好处。各位老师，现在没有手机可以活多久？你移动装置上你有办法这样打字吗？啊，你现在没有手机，你可以活多久？就是可以关机，或者是丢着它远离你的身边，可以离开多久？今天没有带手机来的，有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你几乎都不得已啦，好、哦，所以你会带着，但是你肯定会用 LINE、用 FB、用记事嘛，那在上面直接用讲的不是很快吗？这个输入法号称一秒钟400个字，就这样。有机会再跟大家介绍，如果您觉得说 OK 的话，也可以就是去我部落格上看一下，这样应该有第一次有感觉老师录影有用的吧？叫以前的我来这边赚钱啦。还可以嘛，齁 ，OK， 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喽。如果呢，老师您在回去的时候有任何的一些问题的话，您可以在这边发表讯息，这里你留言我会看到，当然大家都会看到了齁，不是只有我可以留言。那另外您如果到我的部落格也可以，好，这边也可以做留言。那么另外呢，讲义上也有的联络的 email， 这样 OK， 因为我们的。上研习有提供售后服务，好吗？OK， 祝大家新春愉快。